妈妈，我个人认为这顶绿帽子特别适合你。我真驾驭不了这个，我这是摔 Q 了。你是想得美，你别想偷懒，你太黑了。我们也要豪横一点，你吓着我们家魏征。我真是摔 Q 了。王儿，我们今天的任务是陪着店长逛街。哎，这个包，你比一下，猜一下。你我是演员。